使用清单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教大家一个资料的形式，叫做清单。清单呢，是属于资料的程式区块，与变数类似，可以储存资料。但是呢，变数只能储存一个对应的值，可是清单却可以储存多个值。例如呢，我们可以建立一个清单，叫做乘车时间，用来计算每天呢花在乘车所用的时间。那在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存放多个值。例如今天是花了30分钟，好，明天好，或是前天后天好，我们都可以把像这样的值存放进去。这个呢就可以使用清单这一个资料形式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制作一个清单。怎么制作一个清单呢？好，各位同学呢，我们回到这个 Scratch 程式编辑的界面。在这边呢，我们到这个程式的这个区块，好，我们看到有一个叫做资料的部分，请各位同学点选资料。选择资料之后呢，我们在下方这边可以看到有一个按钮，叫做制作一个清单，请各位同学进行点击。好，那点击之后呢，请各位同学呢就输入它的一个名称。好，那之后呢，请各位同学点选确定。好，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完成了清单的一个建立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时间的清单，还有跟时间清单相关可以用到的程式区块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说明怎么样使用清单的程式区块。好，那在这边的话，我们来介绍一下哈。第一个我们要介绍的是删除或叫清除哈。好，清除清单的项目。好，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得到哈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清除某一个项目，好，就是第一项或第几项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，是清除最后的项目。第三个呢，是清除全部的项目。那在这边呢，各位同学只要点选倒三角形哈，就有像这样的选项。那如果各位同学呢不要第一项，你可以各位同学在这边把它改输入为第二项或第三项。好，那如果我们在程式里面如果有清单像这样子的一个资料形式的话，通常呢我们在程式一刚开始执行的时候，我们都需要将这一个清单上面的项目清空，所以呢通常会执行像这样的一个程式。也就是当绿旗被点一下的时候呢，我们将时间好这个列表里面好这个清单里面的所有的项目都清除。好，那这呢是有关于清除的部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如何将一些项目加到清单中。好，那在这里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哈，那个我们今天要在这边要看到的是将项目加到清单的最后一项。好，那在这边呢有一个程式嘛，好，长得像这样。好，那在这里的话，各位同学就可以放你要加到清单里面的项目。譬如说，我们来举一个例子，好，这个是已经有的一个清单叫时间，它里面已经有个项目叫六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撰写一个程式嘛。当按下空白键的时候，我们将5加到这个时间这个清单。好，那当我们按下空白键之后呢，就会看到在这个清单的最后一项啊，增加了5这样子的一个数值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介绍另外一个哈，也是将项目加入清单，但是在这里呢，有更多的选择哈，可以将项目加入到清单当中的指定项目。好，那例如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程式嘛。好，在上面这边，好，它这个是用一个英文字叫 insert， 好 ，insert 一个，好，我们这边是数值叫做6。好，在哪里呢？在第一个的位置，好，然后加入时间，好，意思是说，好，我们将6加入到这个时间清单当中的第一项。
好，那有同学就问了，那其他的呢，或者是原来第一项怎么办呢？好，原来第一项呢就会往后去移动，所以呢原来的第一项就会变成是新的清单当中的第二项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简单的一个范例。好，这边呢已经有一个清单，好，这个清单有六个项目，好，他们都是五。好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写一个程式码，当按下空白键的时候呢，我们将六加到这个清单当中的第三项。好，这时候呢我们按下空白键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这个结果，好，第三项没错，好，已经变成六了。好，但是原来的第三项，好，还有其后的项目就会往后移，所以原来呢有六个项目，现在变成了七个项目。所以呢这一个部分跟刚刚那一个事实上是有所不同的。好，接下来呢我们要看到是另外一个功能呢，叫做取代。好，那就是取代清单中指定项目的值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程式区块。好，它的意思是说呢在这边我们有看到这个时间的清单当中的第一项。好，我们要用哪一个值取代呢？要用7取代。好，所以呢我们将第一项呢以7来取代，所以原来不管它是多少数值，好，经过这样的一个程式码的执行之后呢，它就会变成7。好，那在这边的话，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范例。原来呢这个清单呢有6项，好，每一项呢都是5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我们来撰写这一个程式码。当按下空白键的时候呢，我们将第五项用7这个数值来取代。好，接下来请各位同学来看一下，好，这个执行之后的一个结果。好，在这边各位同学可以看到，它的第五项就被取代了，变成7。但是呢在这里各位同学观察一下，好，跟刚刚那个 insert好，不大相同。好，在这边呢原来的时间的清单是6个，好，那之后呢因为我们这只是做取代而不是做一个加入的动作，好，所以在这边呢长度还是原来的6，只不过原来是5的项目变成了7。